做啦，伊啥物看了空，看迄个样子。我不能拍照啊，没有了，不好意思。OK。这个是什么？婚纱玻璃，它是袈裟的设计，袈裟玻璃是面具，里面是那个毛边纸的。对，那个是袈裟纸。有花样的玻璃。这个灯也很漂亮，你这设计个那样。